刘曼琼此时几乎崩溃，他现在已经无力计较被叶晨牵手的事情，只想把自己惹的麻烦赶紧解决掉。拉别的男人做挡箭牌这种事情，他在电视上看过很多次，但自己从来都没有做过。恰逢叶晨刚才出言调侃，他才忍不住动了恶作剧的小心思。但他是真没想到，叶晨竟然能把事情一步步演变成现在这种一发而不可收拾的地步。这也让他第一次为开玩笑而感到后怕，连说话声音都带上了几分哽咽，哀求道：叶晨，算我求你了，你先离开港岛，大不了等以后再过来，可你今天如果不走，一定会很麻烦的。叶晨见他眼眶通红，甚至几乎就要落下泪来，于是便停下脚步，松开牵着他的那只手，认真说道：刘小姐，你不用替我担心，我实话告诉你，我这次来港岛就是来找事儿的。说着，他不顾刘曼琼惊讶的眼神，淡然道：我来港岛，有人招惹我，我要盘他；没人招惹我，我找一帮人出来，也要盘上一盘。如果那个钟子涛与洪文没有关系，那我可能还懒得跟他一般见识，但他既然与洪文关系很深，那今天就算他不招惹我，明天、后天、大后天，我可能也要找上门去，把洪文盘个明明白白。你疯了！刘曼琼惊得目瞪口呆，脱口道：你好好的生意不谈，来找洪文的麻烦做什么？你知不知道洪文是什么存在？在港岛，再有钱的首富也不敢跟洪文对着干，会死人的。叶晨自然不可能告诉刘曼琼，他在下飞机之前就看过了万破军给的资料，这次要杀陈肇中，拿3000万美元暗花的港岛势力很多，而洪文的名字就赫然在列。所以在陈肇中被遣返回来之前，他本身就要跟洪文碰一碰，于是便笑着对刘曼琼说道：没事儿，我这人就爱找刺激。说罢，他有意结束这个话题，便拖了拖怀里的纸箱，问他：你不是要送东西吗？走吧。刘曼琼无奈至极，叹了口气，开口道：我给我爸打个电话，看看他有什么好办法。叶晨皱了皱眉，转过身去，一边往外走，一边开口道：如果你把这件事告诉你爸，那我晚上就不回你家了，一会儿我出去就打听打听洪门的老巢在哪，直接去找他们聊一聊。你……刘曼琼气得说不出话来，他已经被叶晨油盐不进的态度折磨得彻底崩溃，于是也只能咬牙说道：行，你既然不愿意走，那从现在开始，你去哪我都要跟着。行，叶晨随口答应下来，道：反正你是我的向导，跟着就跟着吧。刘曼琼哑口无言，只能叹了口气，快跑2步跟上叶晨，开口道：那今晚我们就不要在外面吃饭了，早点回家。别，叶晨摆摆手，要回你自己回，我还挺想感受一下港岛夜生活的。刘曼琼无奈：好好好，我陪你就是。叶晨点了点头，掏出手机给万破军打了个电话。电话一通，万破军便恭敬地说道：叶先生，您有什么吩咐？叶晨看了一眼刘曼琼，开口问道：钟子涛这个人，你之前调查过吗？回叶先生，属下调查过。万破军道：钟子涛是港岛富豪钟云秋的长子，钟云秋的资产在港岛能进前5，但进不了前3。不过他跟洪门关系很深，洪门现在的大当家是他的义父。说着，万破军又道：对了，洪门这次对陈肇中的暗花很感兴趣，这些年港岛法制越来越好，他们这些只会打打杀杀的帮派，业务萎缩的也比较严重，而且手下小弟众多，开销极大，整体财务状况比较吃紧。叶晨问他：洪门这么穷，钟云秋平时难道不接济一下吗？
接济，万拓君道，要是钟云秋不接济，洪门早就开始裁员了。钟云秋当年发家，洪门没少帮忙，所以洪门也仗着这一点，一直找他伸手。后来钟云秋做大了，也想跟洪门撇开一些干系，所以就帮助洪门开始转型。洪门现在主要的收入渠道一共有4个，一个是开典当行，一个是开夜店酒吧，一个是走私冻肉，还有一个是地下赌场。除了赌场之外，前3个业务都是钟云秋帮忙启动的。叶晨嗯了一声，道：洪门最大的夜店是哪一家？万拓君回答道：名叫浪潮 Club， 在兰桂坊。浪潮，叶晨轻声嘀咕一句，笑着说道：好的，我知道了。叶晨挂了电话，便对身边的刘曼琼说道：曼琼小姐，要不这样吧，晚上吃完饭，你带我去逛逛夜店。刘曼琼听得脑袋都要炸了，她下意识地开口问道：叶晨，你刚才在电话里打听洪门的夜店，该不会是要去吧？对啊，叶晨微微笑道，去感受一下港岛大名鼎鼎的夜生活。刘曼琼脱口道：那你也不能指名道姓的去洪门的夜店啊，你刚得罪了钟子韬，那里很危险的。叶晨笑道：危险是肯定的，但到底是谁危险，这个就得再看看了。眼见叶晨一脸玩味轻描淡写的样子，刘曼琼对叶晨的来路更加疑惑。他通过叶晨刚才的那通电话，可以断定叶晨绝不是看起来那么莽撞，甚至他可能早就已经把港岛各种势力调查得一清二楚，而且成竹在胸。想到这里，他忍不住问叶晨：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，叶晨笑道：应该是港岛没人惹得起的人。刘曼琼不由皱起眉头，人也变得谨慎起来，问叶晨：你来港岛究竟要做什么？叶晨挑了挑眉，淡然道：我来主持一场正义。刘曼琼心里一阵诧异，他实在有些摸不清楚叶晨的套路，这个人说话真真假假，而且也很难看透他的性格。才刚见面不过2个小时，他对叶晨的印象就发生了几次变化。一开始他觉得叶晨这个人好像挺幽默，言谈之中也透着一定的掌控力，在父亲面前也能游刃有余。遇到钟子韬，他又觉得叶晨这个人好像缺了一点城府，而且多少有些莽撞，不懂审时度势，而且主动抓自己手的行为，在当时的他看来又有些唐突孟浪。再接着叶晨拒不离开港岛的态度，又让他觉得这个人完全不知世间险恶，自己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他竟然还不为所动，简直就是不知者无畏。可是等到现在，他又觉得自己之前对叶晨的看法好像都不对。叶晨确实无畏，但无畏并不是因为无知，相反是因为他早已知己知彼。想到这里，他看着叶晨，忍不住问：那你能不能告诉我，你来港岛究竟是要主持什么正义？